克伦威尔成为这个共和国的护国公，不戴王冠，坐在类似国王的宝座上，然后拿着类似于国王的权杖，穿的衣服也类似于国王，啊，这个疑似国王，就是不戴王冠，不叫国王，人叫护国公，把议会就给解散了。你说这国王的时候，顶多是不开。到克伦威尔给怎么样？给解散了。那为什么资产阶级能允许克伦威尔这么干呢？因为克伦威尔鼓励工商业的发展，积极开拓海外市场，跟荷兰进行英荷战争，打败荷兰，这个保障英国的海外贸易，出兵远征爱尔兰，是吧？镇压人民的反抗。哎，这些资产阶级看，这把快刀十分锋利。太好使了！啊，国家乱的时候，这个势力有这么一个强有力的人物来进行这个统治。哎，老克不错，那些老克克几年克死了，他一死出问题了。老克把全国划分为几个军区，每个军区设一名少将管理，就是既管军队又管老百姓。克伦威尔一死，他儿子继任护国公。他儿子才20几岁嘛，小屁孩儿是吧？大学刚毕业，研究生还没毕业呢，是吧？继任护国公，这些少将们就不服了，凭什么呀？凭什么你继任护国公啊？你爸又不是国王，国王的位子可以往下传，没听说共和国还父传子的，咱不是共和了吗？对吧？所以你怎么着？你下去吧。克伦威尔他儿子一看，哟，崴骨不够啊，这帮叔叔们。得，叔叔大爷，我走了，是吧？克伦威尔儿子辞职了，护国公不干了。克伦威尔儿子一辞职，这些叔叔大爷就掐起来了。咱都是少将，凭什么你当我不能当啊？就掐起来了，争权夺利，这国势就怎么样，就乱了。哎，然后这个一些个原来的这个成果就要失去了，老百姓要起来造反了，明白这意思吗？所以你看见没有，独裁统治啊，最好的办法就是什么呀？最好的政体就是什么政体？独裁、君主专制。最好的政体就是君主政体。你要想搞独裁，你就当皇上，千万别打着共和国的旗号搞独裁，明白这意思吗？你要是这个搞独裁，你就当皇，你索性就当皇上，因为你当皇上的话，最好的就是接班人的顺序是非常明确的。你像那沙特阿拉伯。对吧？哎，你看这沙特阿拉伯，对吧？人家接班人的顺序非常明确，是吧？就我们沙特家族的人，是吧？哎，这个伊本沙特建立的国家嘛，是吧？所以这个国家就是完全就是一个这个可以讲就是海湾那六个君主国，差不多就是我们这个行星上最腐败的政权，是吧？最该诅咒的政权，可以讲是吧？它就是因为有油啊，那这他们富真是没有天理，是吧？哎，你看那个沙特阿拉伯，你听这烂名，是吧？伊本沙特建立的国家，用自己的名字给这个国家来命名，叫沙特阿拉伯，是吧？沙特阿拉伯，伊本沙特有200个媳妇，300个孩子，300个孩子，是吧？这个，天天羊肉吃的比较多，反正是吧？哎，300个孩子，所以到今天的沙特阿拉伯国王都是他儿子嘛，是吧？就他的这些儿子们先当国王。儿子们死干净了，才能轮上下一辈儿，是吧？所以今天的这个沙特尔国王，还是他的儿子，还没死干净呢，啊，还没死干净呢，是吧？所以他极其的这个，就这些国家政治极其腐朽，就是君主专制政体，都不是那个什么，他都不是君主立宪，啊，就是君主专制政体。你要这么干，也没人说，反正谁让你不是沙特尔家族的人呢，是吧？你不是沙特尔家族，你一边待着去，是吧？最怕就是你打着共和国的旗号，搞独裁。是吧？所以你接班人不明确吗？你传给谁啊？所以这个克伦威尔一死，接班人这个出现了争权夺利的这种斗争，共和国政局混乱。在这种情况下，有的人就琢磨了，与其弄一个假国王跟这儿抢，咱不如怎么着啊？把真国王赢回来吧，啊，真国王不是剁了吗？给。他儿子在法国嘛，是吧？所以把他请回来完了，于是王朝复辟。
反攻倒算。这个资产阶级和新贵族们一琢磨呀，旧秩序也比没秩序强，是吧？国王那会儿专制，但总比现在这国家乱成这样强，对吧？咱们说长安街上红绿灯太多了，车不好开，总比没红绿灯强。没红绿灯你就得开碰碰车，对吧？你想想是吧？大家都抢吧，开谁快，哒哒哒，整天就听这个，是吧？满地都是破车，然后碎尸首，你就得拉这个，那肯定啦，你想想是吧？那还了得了吗？是吧？所以你再怎么着，哎，于是这帮英国的这些个贵族们就到了法国，就见到了查理一世的儿子，就是后来的查理二世，就跟他说：“我们准备迎请您回国啊，咱们王朝复位，但是我们有一个条件。”什么条件呢？就你不能报复，对吧？哎，不能报复。哎，你再说，对，杀了你爹的人你不能报复，没收的财产不能弄回来，你不能报复。结果这个查理二世说没问题，是吧？没说没问题，是吧？你只要我能回去，没问题，说那君无戏言，我给你签署一个，签那个布雷达宣言，是吧？所有的人我都饶恕宽恕，是吧？杀我爹没关系，是吧？哎，不杀他我怎么继位啊？是吧？没关系，是吧？分了我们家财产没关系。分了我老婆都没关系，是吧？只要我能回去，等他一回来，马上翻脸，谁杀了我爹，是吧？谁杀了我爹？说九个人啊，那个审判的法官是九个，是吧？现在还活着四个，五个已经入土了。元凶首恶是克伦威尔，刨出来，是吧？刨出来，刨出来，开棺戮尸，因为那克伦威尔还没烂透嘛，是吧？开棺把脑袋砍下来，砍下来之后展览，啊，示众，跟哪儿示众呢？威斯敏斯特大教堂的尖顶上，是吧？威斯敏斯特大教堂，就是华人管它叫西敏寺，英国的国家大教堂，啊，相当于咱们中国的雍和宫，是吧？就国家大教堂插在那个大教堂的尖顶上，那家伙，你想那种哥特式大教堂，您抬头一看，那帽子能掉了那么老高，插，一说是插了20多年，一说是插了61年。是吧？就后来就忘了上面插了一克伦威尔，忘了，对吧？你想谁没事说没事老上教堂顶上待着去？后来可能是迎世博还是迎奥运嘛，甭管干嘛，对吧？哎，这叫清扫教堂嘛，是吧？哎，这可能插一克伦威尔那边，是吧？已经变成木乃伊了嘛，就风干了嘛，风干了，是吧？然后被这个一个考古学家就给收藏了，是吧？那克伦威尔脑袋跟我这儿，你看这，是吧？这你要有这玩意儿发了，你想想，是吧？这木乃伊了，是吧？所以，哎，这个。那都怎么了？那不就跟那个腊肠那玩意儿一样吗？那东西是吧？所以，哎，克伦威尔就被杀掉，然后活着的法官一律处死，啊，没活的这个就是这个就是死去的一律开棺戮尸，就这么一折腾，资产阶级和新贵族后悔的也是肠子都青了，是吧？这家说话不算数啊，这怎么，哎，也是这个查理一世回国没蹦跶几天，熬的他终于。死掉了，他1660几年回来的嘛，没几天死，他反正时间不长吧，那他死掉，他一死，他弟弟詹姆斯二世啊，查理二世的一死，他弟弟詹姆斯二世继位，詹姆斯二世一继位，比他哥还坏，是吧？查理一世跟查理这个詹姆斯一世跟查理一世是父子，是吧？然后查理二世跟詹姆斯二世是兄弟。是吧？都是这个查理一世的儿子，这你也不用记这玩意儿，无所谓，是吧？詹姆斯二世一继位，更可怕了，不光封建制度复辟了，詹姆斯二世想在英国恢复天主教，要是一恢复天主教的话，我的个天啊，原来宗教改革的成果就怎么样，全完了，对吧？宗教改革成果都完了，你没收的罗马教会的土地都得还给。罗马教会没收的罗马教会的什么城堡啦，主教的宫殿啦，什么那个银的烛台啦，什么金的十字架，你全得还给人家。这就不光是资产阶级和新贵族不干了，连旧贵族都不干了，能明白这意思吗？因为没收那东西主要归了谁了？归这些贵族了，没归老百姓嘛。那所以这帮人一看不行，得把这愣头青轰走，把他赶下去滚蛋，是吧？怎么把他赶下去？起兵讨伐，抓着一宰，哎呀，这事儿不行。是吧？咱们英国人已经为这个事儿流血流的太多了，能不能不流血啊？哎，可以达成了一场不流血的政变，英国人管它叫，哎 ，Glorious Revolution， 就是光荣革命。